汽油一直漏。这个客人说，他那一天一骑出去，老板，我的汽油味怎么这么重？地上整滩全部都是汽油。后来我妈拆下来检查，看一下是哪边漏。它是一个油路系统，从泵补抽油起来，经过油管，那到喷油嘴，它很像一个洒水器，喷油到引擎里面。目前是这边在漏油。那我们现在来一一检查，看到底是哪边的问题。来看一下汽油管这里，摸起来用手压非常的软，这一段它摸起来非常的结实，已经脆化，然后它刚才已经发生膨胀的情形，汽油就会从那边喷出来。右边这条是旧的油管，一压去就扁掉了。左边这一条它非常有弹性，而且它是结实的。提车见点，找 Hanson，我在万华等你来。